大家期待的新款 DRG BT 呢，今天正式发表了。好，那我们直接说重点，标准版本就是配传统钥匙，它的售价是114,500元。那 Keyless 的版本呢是117,500元。哦，上述的是不含排险的价格。那你到六月底以前去购买，就是这个售价。好，所以如果你对这台车等很久、期待很久，你现在影片先暂停，直接去车行订车了，因为交车要一段时间。好，但是如果你想多了解一点，到底这次改款它改了什么，是不是真的那么适合你？接下来我们就在发表会后的这个时间呢，来做一个快速的重点导览。好，首先这次 DRG BT 大家最在意，或者应该说去年米兰车展发表之后，讨论度最高就是它造型上的改变。因为我们知道 DRG 从一开始发表的时候就讲它是龙的概念。好，但当时算它确实做到了小跑车，做到了龙的印象的投入，但是它并没有让所有人都觉得哇，这个车很帅很霸气，因为它毕竟走还是一个比较尖锐的风格。但是到了新款 DRG BT 之后，你发现它整个气势展现出来了，包括这个正夜色龙牙日行灯，包括了在它头灯周围这个更武装化、更有战斗气息的空力四件，这些加起来，其实你会发现，如果说过去的 DRG 它是比较尖的，那新款的 DRG 它就变成整个是霸气、武装化、战斗机器这样的感觉。而且它这次也特别强调他们导入的空力概念，包括两侧、左右两侧，这边你从前或后都可以看到它是直接透视的，它有去做一个穿透的感觉。然后上方这边呢也有两个小翅膀，那这两个小翅膀特别地方在于它是做透明材质，所以底下它还可以透过光线投射出类似龙鳞的概念。那这个部分呢，其实老实说来之前呢，我一直抱持着怀疑，因为过往我们提到的空力效果，你在时速多少以上你可以产生下压力，你尾速可以增加多少，通常是比较大排量的车款才能够做到，而且要满足这些条件通常也都是在时速80啦、120-130以上，看你所要达成的目的不同，它需要条件就会不一样。那今天你在一台白牌速克达身上，虽然它号称是小跑车，它确实动力表现也不错，可是真的能达到这样的效果吗？这个点我们存疑，因为今天官方是告诉我们在稳定性上、在驾驶感受上、在速度甚至节能表现上它都有所帮助，可是是不是真的如此？它有没有一些相关的佐证数据？明天会有媒体试驾会，我们再来跟大家好好的验证一下、实证一下。但是目前官方表示，这个造型除了霸气、除了帅之外，它有考量到速度跟机能。OK， 那后半部的部分呢？过去我自己很喜欢的就是把扶手机能跟视觉效果整合在一起的扶手设计，还有这个上扬的尾部、悬浮式的车尾。这些特点它都保留下来，而且这次还加了一个龙席尾灯，所以在外形上呢，我觉得新款 DRG 就是保留的过去的特点，然后加一些新的元素。所以如果你是视觉系的，你喜欢战斗风格的，你是外貌协会的，它这个设计应该会让你觉得非常喜欢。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配备。首先是仪表的部分，我们先把它直接打开，开启之后你可以看到它这个龙脊式的转速表，加上它的仪表算宽大，所以这个在日常使用的时候，包含你要的资讯，包含特色部分，它都有做到。那因为我们现在身边这一台是 Keyless 版本，所以感应钥匙带过来，你用这里就可以操作了。那前方它有预留一个比较小的置物空间，然后上方呢这边有 USB 的充电部。那这里有一个转开式，我必须要说这个靠近的一点看，这应该是试坐车。我觉得这些操作的质感上，你看这里并没有做的特别的好，但是你就实用性，我平常用的时候打开有一个防跳脱机构，不用的时候把它盖起来，这个是有顾到的。但是你要说到便利性、机能性，车厢空间绝对是最重要的。但这个也是过去 DRG 大家最为诟病的地方，因为这个悬浮式的车尾很好看，跑车造型我们也都理解，可是因为它的车厢空间只有18公升，所以很多时候我不是要把我一大堆东西都塞到里面，可是我希望我离开车子的时候，我的全罩式安全帽可以放得下。那过去这一点在 DRG 上面是比较难达到、比较难实现的。好，可是这些想法三阳有听到，所以这一次新款推出的时候，他们有把车厢空间给加大，从18公升变成了22公升。那数字上多4公升听起来很厉害，可是实际的表现如何呢？接下来我们就来看。好，那要实际我们就做最实际的测试。先要把车子打开，我要去转动它的椅垫，打不开，为什么呢？我需要做一个动作，我手要稍微压一下才可以打开。
因为我现在里面放的是我自己的Shure Z8 的安全帽，我连卡罗蓝牙耳机也没拆，我可以直接放进去，没错，可以盖起来，没错，但是它会基本上一定会压到帽体，所以当我刚刚盖起来的时候，它是比较紧绷的状态。如果我现在是盖起来，我没有放帽子，我按了就开了，我不需要去压一个动作。可是当我刚刚放进来以后，因为它比较压迫，因为它的高度还是不够深，所以它等于会压你的帽体。你变成说在紧绷状态下，你要压一下才可以被打开。所以我必须要说，这个空间它有进步，但是你离可以轻松放全罩帽还是有一段距离的。好，那看完车厢空间呢，我们连带来看一下椅垫。这次椅垫它把前后座的造型都做了改变，除了让你屁股可以乘坐的空间变大之外，前后座的断差也减少了。哦，那这部分就是希望说这一台车 DRG BT 它在骑乘的感受上可以更舒服。好，那我们有问一下，虽然它有变大，而且它座高也降到79公分，对很多人来说这是个福音。好，但是你实际坐上它的座高还是稍微偏高一点，所以如果你的腿跟我一样不长，买车前去试驾一下。那这个椅垫的改变呢，有让它变比较舒服，没错，可是它的整体还是建立在比较偏向跑车化、运动性能操控这样的特色上。你真的要跟 MBCU 比哦，还是 MBCU 的乘坐空间比较大，整体比较舒适，这两者是不同的。但是它为了要让 DRG 骑起来再更舒服、更自在一点，所以这次我们也可以看到它的前脚踏空间有所改变，没有做斜踏板没错，但前面多了一点延伸的空间，后面在飞旋踏板上面你也多了一个可以踩的位置，所以在骑乘的感受、整体的驾驭的直接体感上来说，它也是变得比较轻松的。 OK， 那今天当然我们是在发表会的现场，我没有办法去做实际的试驾，这个部分等明天我们就会知道。它这一组一样是 158cc 引擎，但是已经从内到外完全的进化，包含了曲轴啦、活塞，它的阻力有降低，包含了进气系统、冷却系统的优化，甚至是导入新的 Hyper SVIS 的进气系统，这些东西通通导入之后，除了让它马力变大、加速变快之外，据说整体的表现哦，都比之前的 DRG 要来的更亮眼，甚至今天发表会上不知道为什么忽然多一个说，我们比市售 175cc 的车还要快，不知道为什么多这一段，因为我记得之前对决的时候就已经比较快了，但总之在性能面的部分，它不是只改外形，据说是整个动力上也有所强化，甚至油耗变漂亮。那这个部分到底是真的是假的？好，这个空力套件，这个整个搭配起来是噱头还是真有其事？明天就有媒体试驾会了，我们早上虽然好像会下雨，好，但我们早上就去好好的试一试。所以如果你有希望我们特别测试什么，包含了加速的实测，或者说包含了在操控上它有没有一些改变，虽然明天不是山路，它是在桃园的郊区，主要是测试直线啦，这些实际表现如何，明天我们会来试给大家看，所以有任何的想法、任何疑问，欢迎在底下留言跟我们讨论。那还如同开场的那句话一样，如果你觉得它整体过去的 DRG 性能你就喜欢了，那现在这个外形完全达到你想要的话，影片关掉之后赶快去订车，越早订车越早交车。 OK， 好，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现场影片，谢谢你收看，我是小三，我们下次见，拜拜。